赌蓝建议水出门。好，我们看你现在看我 Q 的准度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练习，走，漂亮，再一发哦，下一发我要射，我射克里斯长，看好，看好射克里斯长，中，哎、欸，没中，抱歉，没中。好了，不闹了，不闹了，一等打下去。第三组包五叉叉了，没问题，我马上让他多一个圈呐、啊。这场我觉得让他多一个圈。哎，是对面第三组、哦，抱歉，抱歉，抱歉，我一定给他一个叉，我一定让他来个叉。没有啊，你们之前有看到我一滴精华都射不到，这场我会再多一个精华。是 play 的精华，别诅咒我嘛！你们这群人很奇怪、欸，怎么诅咒我呢？前进一步，미니언들이생성되었습니다낭비할시간없어欸、我这样他会前进一步吗？好可爱吧！我好想闪现 Q 他，看都是 NG 我就闪现 Q 他。硬打我不会赢，他的治疗，他点了，他比我强。开心农场，我好难得这场吃兵好稳、啊。我刚才早点退了。我刚以为他有点狼了，说完子，换血换不赢，我刚已经闪掉他 Q 了。
哎呦！嗯，再来我要跪一段时间。这段补装我回去很烂，我要赶快洗到875块，然后再回来再补十字镐，不然我太烂了，我会没什么屁用。出水滴应该要先出水滴，但先出水滴伤很烂。其实最好第一段回去是有十字镐加水滴啊，这是最好的。哎，这炮车知道了。nice， 有跑走可以。只是下波线我会不好整回去啊，因为再来就库奇会压我了。他刚回去应该补个闪耀剑，对我就打不赢他了。我们现在就先拢吧。因为这波我完全没有跟他换血的意思啊，我这波完全没有跟他打。我们就用 Q 一直吃兵就好了。这时候是 ED 最弱的时候。我刚好在爆皮了，我兵刚到200。我现在又一直弄啊，不要让士兵出差距就好。我、哦、太拿懒了，那这波我们直接开大型。那会补十字镐，这样的话就还可以。他去拿懒了，这样我们下一波就比较可以打了，不至于那么惨。然后又跌到城市，这样我觉得这波还可以。我像刚刚大概5-5开吧。肥起来，中期应该是库奇比较强，但是伊利一旦魔剑跟寒冰霸凌出来的话，伊利这个角色就会变超级强。我们要等两个装备出来后才可以开始有用。然后这场有点开心农场，你农我农的。哇，掉两只。他好像回去捡补包嘞，应该回去捡包包了。怎么还没有all in了？怎样？哦，还在，还在，他还没回去。哇，大颗的痛！抱歉。哦，终于打破僵局了。蹦。哇，没抓到人下路。他想要死掉的我不能。
他应该有捡包包啊。欸，不是吧，哥哥。我也要捡包包啊。不行，这波回了就输了，不能等。哦，包包起飞咯。还好输十五只 CS。小被小被压，被小压。我操，这个飞！哦，这个骚不错，快逃啊！他们是偷吃龙哦，被抓到，他假如是在这里死去的。干这三角，好痛哦！哦啊！干没助攻，没助攻，快逃！扭他飞弹，扭扭爆！啊！看来我们这场要再拖大概五分钟了。喂，就是大概要25分钟我们才开游戏。我刚没扭到章鱼那个，我少扭一招，扭完的话就不会死。要拖后期了。这山路感觉我没法跑线。快逃啊，下路！自己是不是掉？死掉了！哇，小龙该被双杀了。好痛哦，这个家伙！
感觉慢慢打回来啊。等待我们变成大蛇侠那一天吗？我们现在还是个垃圾。哦，这个夹克斯，这夹克斯，我觉得夹克斯要死哎、欸。我们现在三路蝎子都输的。哦，小鹿熊云道直接带走，漂亮。然后我躲起来，给送好。我干他三项，现在库奇最强的时候，三项干出，这库奇是神。别哦！别！这样不好，大哥。凶哎、欸！没去哦，快了快了，好，核心段快出来了。但我刚直接被直接蒸发的硬气，我就爆裂了。没关系，还好还好，我还没出来，这样就可以飞一点了。你的，哦，对呀。好，我已经不再是小水枪了。好，起飞了，起飞了。线都被压进来，因为我们压力有点大。啾！在嚣张啊你！刷掉，被制裁了哦。起飞了、欸！
空 Q 啊，空一个 Q 啊，我只空一个啊，我刚中了很多个了。那下 Q 到又瞄一下，啵啵，就嘣！nice， 起飞了，起飞了！有没有先饶他一条命？最好的时间点要把他杀掉。我要吃这波兵。哦，干自己人哦，干！别吓我，自己人下场小啦，真的被吓到哎！哇，自己人在那边下，奇怪这个人，这个真的很奇怪，刚好被他吓到了。哎，我真的吓到了。很可怕哦，你听到那个的声音。没有，蛇炮刚炮之后他自己弄掉了。哎，我要打了。不是要打那个。陨落了，陨落出来后我会更强。俄语比这场不用早出，因为他们没有什么坦克，没叠物反的情况下，俄语就先不用出。在好、要叠起来了，我的魔剑。好，叠起来了。大姐支援，哇，他被剁死哎、我知道从纳尔被砍甲的，他全是魔抗，我觉得纳尔初中怪怪的，魔抗太多了，他为了想打线，然后买太多魔抗，他全身都魔抗，难怪被伊拉斯剁甲的。可是对面很多 AD 啊，我觉得他出装出错了，跟他跟早晨一样，早晨以前也是这样，然后被我骂过，就是他打忘记打谁，他打为了赢线打一个 AP 的角色。然后我先走，然后买了一堆魔抗装，然后会战一直蒸发。好像对面只有一只，对面上路好像是立山佐吧，然后他玩纳尔，他魔抗跌到160，物防60，然后会战直接不见，然后被我跟教练嘴，被我跟教练骂很脏，然后出装太丑。我只出装方面了，出装方面很累，那也怪怪的。酷奇都有啊，酷奇两个伤害是几乎一样的 ，APAD 都多，可应该比较重，应该 AP， 其实差不多哎。激光枪是 AD 啊，但飞弹 POK 跟 Q 都是法伤，法伤应该还是高一点。酷奇，我想要打到会战哦，这个人干嘛？这个人干嘛？他直接飞很奇怪的位置。我靠，对面三个水银，这么多水银要干嘛？
开到。哎呦，差点被烫死 ！AD 被秒了。哦，谁会赢呢？我觉得贾克斯会赢。贾克斯，哇、哦，贾克斯漂亮。还好，那 Q 打到跟没打到我都是死啊，还是有换掉第三组，还好有换掉。AD 死太快，他们被开到三只，三只挤在一起，一次被打到。无妨，感觉到先拼伤害。贾克斯很克啊，很坎特，因为两个都是对抗啊，都是谁先秒谁谁就赢。但是贾克斯硬生生多那个反弹那个无敌，那个普攻无敌就一定会赢。我觉得出心魔刀不错欸，我想出心魔刀，我下把出心魔剑吧。超大后期毅力伤害其实还可以，打对面组合毅力伤害是够的，因为对面组合其实也是吹比，我们伤害很高，只是爆发来讲当然。就持续伤害不错吧，就持续伤害普普通通，但是一直 poke 其实也是很强，爆发也不烂，爆发一套伤害其实蛮高的。等一下，这个伤害，这家伙不是扯后吗？我操！大面具加一个魔棒，好肥啊！中卡。中路开门了！哇，他们都在耍废啊！我操，家里我操，这个速度中国是贾克斯啊。看贾克斯超级快、欸，他吃的速度超扯，被 rush 掉了，终于下路开花了。四龙。
이쪽 길로. 哦，贾克斯 VS 易大师，究竟谁会赢呢？我猜是贾克斯，你们觉得谁赢？我下路单挑秀开始。完了，我觉得贾克斯要，哦，哦，贾克斯输了，他一太早开了，贾克斯竟然输啦！这个 PK 秀最后，我靠！他一没有挡到任何东西啊！装备两个，感觉夹克是比较好一种，差不多。那水银被那个解掉了。至少你现在好龟哦，两边都打不太起来，我们要等一个好的机会啊。这就是像整场就贾克斯跟伊达斯两个人在玩，然后其他人都跳恰恰，你恰恰我恰恰，就没有一个好的开战点了。但是对面要五龙了，我们下一个龙我们比较不利一点，对面想等五龙，下个龙我们一定要打。他没死，早已落前夕了。我技能时机没抓好，抓到他技能往后的时机，干没地方去，哎干好可怕，这枪哎还没发现，哎没发现，我操他，他发现，干他发现，一看他没有发现，他没有发现还被看到，在那边挂我，一分钟龙。哇，这波飞机还要补包哎，还有包包，捡包咯飞机。
加油啊，队友！我牺牲啦，现在怎么靠你们啦？哦，这给盾，这个一。贾克斯自杀，嘣 ，nice， 死了 ，wins， 换对面全部，撞。哎哎哎！不要埋他！啊，还好还好，算你死了。没有，我刚，我就刚往前一蛮自战了，我为了要打贾克斯，打一大师，然后我就往前一。然后就被一个 TP 自残，还好还有队友攻防，队友攻防 ，nice 队友。零作用，然后我去洗澡、哦，洗澡也是很有用的，好不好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们在吃，哎、欸、不是吧，哥哥，我不想我大姐至少要帮忙啊，我大姐来了。哎、欸，我蓝呢？我蓝怎么见了？还要死一个位置，不然崩地，别嘴啊！其实很出水银很好一点，可是水银就只能解地上走大街啊。就尽量不要给他打打就好了。刚刚是没办法，刚那波太混乱了。先破个一下，中两只，不错的 poke。주변환경을잘파악하고哎呦，有这个先吃，这个先吃。哦，这个短线有机会点到我的东西。这你知道干嘛吗？先丢个大姐。poke 对面的血量，里面没人吗？好酸！哇、哦，好痛哦！哦，我这个准了吧？哦，狙击！哦，终于玩到了。这波也玩到，这波也玩到。哦，终于玩到了，闷的整场哎！还好有玩到一个，嘿嘿，真的。